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青萝卜是生活中常见的食物，也是我们餐桌上必不可少的一种食物。青萝卜的营养价值特别的高，不仅含有特别丰富的维生素，并且更重要的是，它所含的萝卜素对人体非常的有益。除了能够保护眼睛外，竟然还有很多的好处。青萝卜不光营养高，口感更是非常的不错，清脆爽口，鲜嫩又多汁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味道鲜美又有营养的汤。首先我们来准备一颗青萝卜，用刮皮刀刮去外皮。青萝卜中含有特别丰富的胡萝卜素、丁香萝卜等等，而胡萝卜素是维生素 A 源，水解后形成维生素 A，是人体不可缺少的一种维生素，能够促进生长发育，维持正常视觉，防止夜盲症、干眼症、呼吸道疾病等等，并且还能够保证像皮肤组织细胞的健康，防治多种类型像皮肿瘤发生和发展。其他类型的胡萝卜素和类胡萝卜素作为天然的有机大分子，能够清除血液及肠道的氧自由基，达到排毒防癌，而且能够防治心血管疾病的功效。春天的季节，青萝卜很好吃，清脆爽口又多汁，咬上一口嘎嘣脆。无论是呛着吃、炖着吃、炒着吃都非常的不错。最后把青萝卜切成细丝就可以啦，切得越细越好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一块豆腐放入碗中，加入温水浸泡一会儿，去除豆腥味儿。泡好之后再用清水冲洗冲洗，洗干净。豆腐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常见的食物，能够有效地补充人体所需要的各种营养物质，对增强机体的免疫功能有特别好的作用。豆腐当中不含胆固醇，是高血压、高血脂、高胆固醇以及动脉硬化、冠心病患者的药膳佳肴。最后我们改刀把豆腐切成小块就可以啦。再准备一小把金针菇，用剪刀把根蒂去除不要，再把金针菇掰成小朵，加入金针菇味道会更加的鲜美，特别的好吃又好喝。金针菇具有很高的营养价值，还有药用价值。它有人体所需要的8种氨基酸等营养物质。经常吃金针菇能够预防衰老，延长寿命，并且还能够防癌抗癌，提高免疫力等功效。特别的适合中老年女性朋友们，多吃一些金针菇能够起到美容养颜的效果。最后把金针菇清洗干净，切成小段放入盘中备用。所有的食材准备好啦，起锅倒入少许的油，油热以后，我们把青萝卜丝倒入锅中翻炒。先把萝卜丝炒一炒，这样更能激发出萝卜丝的香味儿，吃来口感比较独特，很香。萝卜丝炒好之后，倒入清水，多来一些，各让盖子开大火把水煮开。水煮开之后，我们把豆腐小块、金针菇倒入锅中，翻拌翻拌，各让盖子我们开中火焖煮10分钟的时间。豆腐、萝卜、金针菇已经煮好了，煮出香味儿。我们开始调味儿，加入1勺盐，1点胡椒粉，搅拌搅拌就可以啦。加入的食材比较少，这样喝起来原汁原味会更香更鲜。再把我们打好的鸡蛋液倒入锅中，推动推动成蛋花，我们就可以关火啦。盛入碗中，我们可以直接喝啦。一道非常好的萝卜食疗方就完成啦。这道汤特别的鲜美，营养价值也比较高，平时我们可以多喝一喝。接下来给朋友们详细的说一说，这里面的食材有哪些作用，哪些好处。青萝卜具有小人参的支撑，经常吃萝卜能够对人体补充大量的维生素，具有很好的治疗便秘的效果。萝卜富含非常丰富的膳食纤维，吸水性较强，在肠道中体积容易膨胀，
是肠道中的充盈物质，可加强肠道的蠕动，从而略膈宽肠，润肠通便，还可以健脾除肝。富含非常丰富的维生素 A， 是骨络正常生长发育的必要物质，有助于细胞增长与生长，是机体成长的要素，对促进婴儿生长发育有特别好的重要意义，还能够增强免疫功能。萝卜素转化为维生素 A， 有助于增强机体的免疫能力，在预防上皮细胞癌变的过程中有特别好的重要意义。胡萝卜中的木质素能够提高机体免疫机制，还能够消灭癌细胞，并且还可以降糖降脂。青萝卜含有降糖物质，是糖尿病人的良好食品，能够降低血脂，促进肾上腺的合成，还有降压的作用，是高血压、冠心病患者的食疗佳品。青萝卜虽好，但是不是人人都可以食用的，像体弱气虚者不可以食用，像生育孕妇不可以食用。这道汤做法简单，喝起来口感特别的鲜香，非常的好喝。夏天的天气很干燥，我们可以多喝一些滋补汤，对身体很好的。好了，家人朋友们，今天的养生知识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请你帮我点赞、关注、订阅我的频道。欢迎下方留言加1，我每天都会分享别的养生知识与您分享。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我是小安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